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师刘伟龙。今天借生命指南这个平台，想和大家聊些关乎性命的心血管健康话题。毕竟这类疾病发作往往猝不及防，多懂一点知识，可能就是多一分生机。先从最近大家关心的2个新闻说起。有朋友问，原厂阿司匹林要退出台湾市场了，担心以后预防心肌梗塞、脑梗塞没药可用。其实不用慌，从健保数据来看，原厂阿司匹林在同类药物里占比还不到4%，目前市面上同成分的替代药有30多种，供应很充足，按医嘱换药就行，不用过度焦虑。但另一个新闻更该引起重视，前阵子有位大家熟悉的人士，早上本打算出门运动，家人发现迟迟没动静，进去一看才知道已经猝死。这事儿提醒我们，心血管疾病发作常常是瞬间的事，分秒之间就可能危及生命，所以正确的应急处置和日常保养才是今天要重点跟大家讲的。在进入正题前，先考大家一个急救问题：如果身边有人突然说胸痛，接着倒地，没了心跳也没了呼吸，该怎么做？选项有3个：一是用力掐人中，2是拍手肘，3是立刻打119并找 AED 自动体外除颤器。大家可以先在心里选一个，后面我会给大家明确答案。秋冬季节气候变化大，是心血管疾病的高发期。常有家属在亲人突发意外后说，他平时身体挺好的，怎么会这样？其实平时好，可能只是没发现问题。除了西医检查血压、血脂、血糖，中医通过望闻问切，从五官和面部细节也能看出一些心血管风险的征兆。第一个要观察的是2枚之间的印堂。古人说印堂发黑，不是迷信，而是长期临床观察的经验。印堂对应心脏区域，这里出现黑色，在中医里多与淤血有关。心血瘀阻的人发生心肌梗塞、猝死的风险会高很多，所以平时照镜子可以多留意这个部位。第2个是舌头，心脏开窍于舌，哪怕是宅家不怎么动的人，每天吃饭也得用舌头，可很多人没注意过舌头的状态。如果伸舌头一看，舌面、舌下都有淤血，那就是心血瘀阻的信号。舌头都有淤血，身体其他部位的血液循环大概率也不好，得格外警惕。第3个是内关穴，中医有内关心胸胃的说法，这个穴位能调理心脏和胸腔相关问题。如果内关穴附近的血管呈黑色，也是心血瘀阻的表现，说明心血管可能存在隐患。第4个是耳朵，有冠心病的人，耳朵上常会出现一条冠心沟，严重时甚至是黑色的。这条沟虽然不显眼，但也是心血管健康的警示灯，发现了就别忽视。当然，发现这些征兆不用恐慌，及时去医院做进一步检查，早干预早安心，总比等问题爆发要好。有朋友可能会问，要是检查后发现血压、血脂、血糖有点偏高，除了吃西药，中医有没有日常能做的保养方法？我总结了一套简单好记的1觉2早3汤4穴，大家在家就能操作。先说说1觉，就是睡子午觉。晚上子时23点到1点是胆经运行的时间，是身体排毒的关键时段，这个点尽量深睡。中午午时11点到1点是心经运行的时间，睡20到30分钟午觉，能帮心脏休养生息，对保护心血管很有好处。再是2早，指的是红枣和黑枣。中医里黑色补肾，红色补心，心肾相互滋养，心脏才能更健康。平时可以用红枣、黑枣泡水喝，或者直接吃几颗，简单又方便。然后是3汤，都是补气活血的常用食材，大家可以根据自身情况选。第1个是党参汤，党参补气效果好，尤其是补心气，价格也实惠，每天用几片泡开水喝就行。第2个是丹参汤，古书里说1味丹参共同4物汤，4物汤是补血的经典方，可见丹参补血活血的作用有多强。单独泡或者和党参搭配成2参汤，效果都不错。第3个是独参汤，用的是高丽参或吉林参，两者其实是同一种参，只是产地和泡制方式略有不同，适合心脏比较虚弱的人。有人说吃高丽参会上火，其实不用太担心，就像跑步会口干舌燥，喝水就能缓解。吃高丽参如果觉得口干，多喝温水，多吃点蔬菜水果就行。
要是担心，也可以让医师加些滋润的中药调和，不用因为怕上火就放弃。最后是四穴，其实是调理心经上的关键穴位，通过刮痧或拍打来保养。先找对心经的位置，握拳仰掌，手腕内侧有一条凹槽，就是心经的走向，从手肘的少海穴到手腕的神门穴，再到手掌的少府穴，最后到指尖的少冲穴。操作方法很简单，如果有刮痧板，蘸点按摩油、薄荷油或者凡士林，避免刮伤皮肤。从手肘往指尖方向刮，刮到皮肤呈粉红色就可以。要是没有刮痧板，手握成杯状，从近心端往远心端拍打，也能起到类似效果。这里要注意，少数心血瘀阻的人，刮几下可能会出痧，出痧了就停下来，效果已经达到了。神门穴还有镇静安神的作用，失眠的朋友多刮刮，对改善睡眠也有帮助。关于穴位调理，有朋友问什么时候做最好，做多久？一般建议早上吃完早餐后，或者晚上洗澡睡觉前，晚上做还能帮着安神助眠。时间不用固定，刮到皮肤呈粉红色，自己感觉舒服就行，不用追求刮出多少痧。还有人问，民间常说的黄芪、枸杞茶能不能用来保养心脏？黄芪也是补气的好食材，如果气虚不严重，用黄芪代替党参是可以的，价格还更亲民。不过不管用哪种方法，前提是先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，比如通过检查知道三高情况，或者让中医师判断是否气血两虚，再选适合自己的方式，这样才安全有效。最后回到开头的急救问题，有人倒地没心跳没呼吸，正确的做法是立刻打头119，同时找 AED， 在专业人员到来前，能做心肺复苏就做心肺复苏。掐人中、拍手肘只能用于伤口，还有心跳呼吸但晕过去了的情况，用来唤醒人。要是已经没了生命体征，这些方法没用，还会浪费宝贵的急救时间。另外，很多人在冬天清晨起床会突然胸痛，去医院的路上还能自救。先找到内关穴，手腕关节后，3个手指的宽度约2寸，2条肌腱中间就是。一边用力按内关穴，一边做深呼吸。如果胸痛的厉害，吸气吸到最满后，用力咳嗽一声，让肋骨快速下降，相当于给自己做简易的心肺复苏。很多患者反馈这个方法在紧急情况下很有用。千万记住，不管是日常保养还是应急处理，及时就医都是底线。别轻信什么手指间放血之类的偏方，找工具操作的功夫，可能就错过了最佳救治时间。希望今天讲的这些内容能帮大家更好地守护心血管健康，也欢迎大家持续关注生命指南。有疑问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次再聊。